韩国，哎，韩国人真的不要瞎掰，你知道吗？什么？去夜店。怎样？看到一个男的，到处跟别人说，你认识 ESO 吗？然后他问到我这边来了，他说你认识 ESO 吗？我说我知道，我是他编舞老师。我说哦，真的、哦。然后问我认识谁？我说哦，你等一下，张艺兴。然后呢，他说对。我说你是他老师吗？他说没有。啊，骗人的。